很年轻啊，啊，非常青涩。好，您现在看到的是搜狐体育为您现场直播的2014中国平安中超联赛。今天感觉踢了十多分钟，嗯，上港的主动性更强。看看吴磊进来了，哎，放到右边，打，哎，又是断球，传的不错，吴磊，吴磊，哎呦，这个球，射门力量不大。嗯，这防守啊，更多时候还是靠经验。阿龙，碰敲，好球，有机会，外围起脚射门了，哇，哦，球进了，25分钟啊。这个上港连续两轮比赛都吃远射的亏啊！哎呀，哎，这是卢林进的吗？也是。这怎么说呀？当头一闷棍，背后一板砖呀！对方的防线，真是太盯着哈莫德了，他禁区前面的空当有点大了。阿龙把球往中间一坐的时候，这个位置弧顶处没有人呢。对，阿多这边上港这边进攻有力，传进去，吴磊，打门，哎呦！李文军的传球，嗯，看这下，想做，反正是对手帮过忙，应该是对打在姜志鹏身上了，还在，有机会，他们陈冠打一脚，一个角球吧，嗯，啊，头球帮你顶一下，吴磊再打回来了，这一下，这么高，嗯，后蹭，好球，哎，有机会，再打上去了，两射球进了，1-1，60分钟，海森。这角球开出来，解围到外围，再打回来，嗯，头球第一下。布林回蹭，蔡伟康带头球，应该是吴磊先打了一脚，吴磊扫射呀，对海森。这老麦克，这关键球还是管用。啊，嗯，你看海森顶给吴磊，吴磊抽射。对，所以我们吃串都喜欢吃腰子嘛。嗯。打门，哦，漂亮。真突然啊，力道十足，这是哈莫德，两个外形有些像，这个发力啊，这是发力非常充分，而且球啊在空中啊，只能看手，是通过手语去沟通，这个每个队啊都有自己的手语的信号，没错，哎，漂亮，球进，这是砸肩膀上了吗？这阿龙，阿龙两场比赛很有硬，三个球了，上一场比赛是两个进球，对，这对上港来说打击比较大，嗯。正落的这个阿龙的身前，有机会，对，啊，真的有机会打进来，而比分差距头球顶到，哎，漂亮，这是麦克布林吧，麦克布林，这个时候程跃磊立功了，对，这球顶的真刁啊，3分钟再追回一个，对对对对，再反超的事儿，